我老头。瑶瑶，你在这玩啥啥呀？乖，老子晚上那个老是磕磕空空的要睡觉。去看个竹子嘞，烤了一头个水给喝嘛。老子去了，要得。猫猫，走啊！你看这娃儿手机抱着这个，就看那个啊？要看这个没得？哎，瑶瑶，喜欢的，这个还黄了，老的要得。看嘛，在这个高头，你看杆子来，就该摇。对，要这根不就？好的，走嘛，我看你回去了。还一根大点的嘛。看嘛，那就选到这根就一直摇。来，外婆一看，拿得好。1、2、3。哦，老姐走了走了。好的。那得了，老姐，你看嘛。看到人要做啥嘛，那就做噻。啊，学了那个。这儿做完之后要给煮稀饭吃。好的。呀呀，你按到。好。慢点哈，瑶瑶。啥子都要来帮忙。耶，慢点了呀，就好懂点就快点了。来喽，洗干净。这个瑶瑶嘛，我是勤快的，哎，你做啥子都要帮你。啊，要洗菜菜。哟。菜都切得来弄呀样。我这米套在骨头口，中间有香肠出来里头。哇，弄不了洗饭菜肯定好香哦。东汉菜香肠起来。那香肠巴适得很，黄松松的。哎，整那个草草来接到。这边面不是弄个接到，拿个杯杯。兔爸爸。好，要得。兔爸爸加瑶瑶。那根杆子呢，烤得这有点好吃。还要主要是烤点肉就巴适了。去拿来烤噻。我整了点香肠烤掉我。好。哇，加的。哟，你都夹起来了，慢点哈，别落了哈。好，耶，真棒。好的。烤起。东汉菜那个竹子。妈，快来，香肠吃的喽！哎呀，好香，烤的那个。我还先上点肉烤里头。看到都好吃。好吃不呀？看看。真没好吃。今天我还炸进，又出太阳，还再晒几次。哦，昨天真的冬日暖阳，晓得不？好散口哦，这个东汉菜稀饭。都是一个小小的围炉煮炒了。这妈妈好不容易弄到一点点儿，快喝！哎呀，浪费了2碟呀哟！哦，快点，快点喝，快点喝！哎呀，瑶瑶浪费了好多哦。